那么后面我们来调这个车斗，车斗呢同样的方法，在这个主骨下啊，在主骨下，因为它是两部分啊，前面车头一部分，后面这个车斗一部分，两部分，所以我们要分别控制它的转面。大车也是这样的嘛，就是前面的这一部分先转，然后后面再跟着转，它跟小轿车还是不一样的。好，在这儿呢新创建一个骨骼，这个骨骼放在这个位置吧，放在这个位置，这是做它转面用的啊。然后也是做一个 Ctrl D 啊，放后面，给它先做一个相反的运动， Track 16 Match， 它是负100，这就是起调节作用的啊，放在这儿。然后呢车斗啊，在这个主骨下一根骨骼，还是在车斗下啊，两根骨骼放在中间这个位置。然后车斗的左边，它其实实际位置应该在这儿啊，但是咱们这个图就画到这儿了，所以就绑定到这个位置啊，应该给它画全。好，三根骨骼啊，三根骨骼，然后车斗绑定 ，1 2 3，三根骨骼。先看一下车斗的转面，哎，这个应该是好，就这样吧啊，没啥问题。然后呢，它绑定啊 ，constraint 绑定到这根骨骼上。16B 这个呢也是20 20，哎，这样一个转面效果。然后后面这个骨骼呢也是约束到前面啊，都约束到前面，然后它是负值，它是 C 啊，负值负十，这个也一样，它是反着走的，哎，它是反着走的是吧，绑定约束，约束到这儿，这是D， 这是负五，它也应该是负十吧，啊，负五吧，啊，负五，它正好在中间差不多这个位置，负五。好，这是车斗啊，车斗，看看我们现在车头、车斗都可以分别控制了。然后呢是上面的这个货物啊，上面的货物在这里面啊，在车斗里面创建一个骨骼，这是货物的骨骼。它呢同样，但这个点还是不能瞎点，越偷懒后面越麻烦是吧，咱还得按照正规的方法来点，平常我们做胸部抖动的那种方法啊，要不就是真的很麻烦。好，这个地方重新刷了一下，看看这感觉就对了是吧，边缘后面这个部分再加一点，位移感觉不太够。好，做到这一步啊，做到这一步我刚发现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，就是我们的车斗没问题，你看车斗，哎，这是没问题的。车厢，哎，车厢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，就是回到 setup， 回到设置状态啊，这个骨骼有点问题啊。开始我只是想用它整体的控制这个车的转面，还是应该分别控制啊，就像这个车斗一样，所以呢应该把这根骨骼放到车厢下面，它现在作为是这个车本身的一个子骨啊，它应该作为车厢的子骨，所以把它这根骨骼 NP 键绑定到车厢本身啊，这样分别控制就对了啊。你看拽车厢的时候是车厢，拽这个车斗的时候是车斗，应该是这样的。然后底盘啊，我们现在来单独做这个底盘。现在来看呢，其实有一些东西是可以绑定到这个车厢上的啊。你看这个油箱肯定是一直在这个位置的，是不是？我们是不是可以把油箱绑定到这根骨骼下呢？绑定到它，我们试一下，摁 N 键啊，创建一个骨骼，创建在这根骨骼下作为一个子骨，然后我们把油箱拖拽到这根新创建的骨骼下，作为这个车斗的一个子骨啊，车斗的一个子部分。然后呢我们再进入权重啊，进入动画，我们看一下这个车厢这一部分啊，啊油箱啊，看一下油箱这一部分。我们在拽的时候，油箱本身也要有一些透视的变化。那我们可以直接绑定啊，绑定自己，绑定
前后两根骨骼，然后刷一下它的权重。这个权重应该怎么刷呢？刷这个中间这一部分，哎，你看这个是紫红色的，是吧？然后边缘是紫色的，我看看这个效果啊，这样转对不对？意思是对了，意思是对了，但是不太好控制啊。这个呢，要不就刷权重，要不就单独给它绑骨骼，反正测试一下吧。不想用那么多骨骼，所以我们就用权重来控制。就得在这个最大范围的时候，然后把它调成一个接近正面的效果。这也不是特别好调，得两个骨骼一起来调。看边缘呢，边缘这个，哎，还可以吧，还可以。OK。这样呢骨骼会少一点，看着还凑合啊，我也不知道后面会出现什么问题。好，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得给它绑定到这根骨骼下吧，单独做一个车斗的子骨啊，车斗的子骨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呢把它直接挂在这根骨骼下。我们先给它一个约束啊，这个约束应该是啊，这个约束感觉很奇怪啊，它应该是反着走的。约束到这儿，我不知道应该是哪个。它的数值应该小一些啊，负三。哎，这个位移看起来是差不多的。然后它也要绑定三根骨骼，一、二、三。哎，这三根骨骼就是旋转的三根骨骼。然后刷权重啊，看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哎，就要刷它，是吧？哇，这个就有点不对劲了。小细节就这样吧，不管了。如果真的想特别精细的话，把它拆开，拆成三根棍子啊，分别绑定，那样就会比较准了。啊，这个我就这样了。现在感觉就是车底盘啊，后面这一部分应该完全跟着车厢走，跟着车斗走，是吧？那么我们单独的在这个，哎，在这根骨骼下创建一个骨骼，这是作为这个挡泥板啊，作为它的一个子骨，把这两个挡泥板25、29两个挡泥板绑定到这根骨骼上，哎，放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它呢做一个约束 ，new， 约束到这个地方，它呢应该是一个相反的方向，-6吧，-6，哎，差不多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就要做绑定了啊 ，band 1、2、3也是三根骨骼，然后进入到权重，你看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差不多，哎，转到这个面，然后我们先刷它的，哎，正面，是吧？这个刷太多了，哎，这个感觉就对了。轱辘的涂层错了啊，这是25，把它放到下面去，它在25后面，这个在这儿。好，轮子我们下次再做啊，轮子。单独做，然后这个东西啊，这个挡泥板后面这一部分，它呢也要是啊，先绑定啊，后面这个挡泥板是三根骨骼，它前后，哎，三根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地方应该怎么刷呢？上面这个往起，哎，往外来，然后后面这好像不用动是吧？好像都不用动，感觉后面都得刷点这个紫红色的，前面这个挡泥板这个地方刷的有点多了。span 做多了是吧，这就是自讨苦吃，但是看着就是有意思，可能人家 3D 早就做完了啊，这个太难受了，这个东西，这个最后我可能会重做啊，讲的时候就这样了。好，然后在，哎，在这个车斗啊，车斗这是主骨是吧，在车斗下面再创建一个骨骼，这个骨骼放在这个位置，有点多别弄乱了啊。这个是什么呢？就是它这个车本身啊，车本身后面右后的这个轮子的，它给它定位用的啊，它当然看不到挡泥板了，但是这个骨骼要有啊，这个骨骼要有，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轮子绑定到这个骨骼下，这个轮子绑定到它，哎，绑定到它，然后看这个轮子是吧？这个轮子它应该做一个约束，这个约束也是约束到它，它要反着走的啊，它要反着走的，它是-10吧，-10，看看。
位置准不准啊，负十，不过负二十，哎，是这个意思啊，是这个意思，只不过我们轮的现在还没有转面呢。然后这个黑色的这个东西啊，它就是作为一个遮挡用的，正好把它拉长一点，覆盖到两根骨骼啊，覆盖到两根骨骼，我们直接绑定这两颗骨骼就行了。反正它也是一个黑色，它一直在这个地方挡着。然后这个是这个轴是吧？两个轮子之间的轴啊，它也比较好处理啊，它就这样吧 ，edit mesh 一下，中间这部分的。隔开啊，不要变形太大。然后呢，在这个骨骼下，在这个轴承跟轮子相接的部分，在这儿给一个骨骼。然后这个右后的轮子这儿给一个骨骼。这两根骨骼正好绑定，哎，这个轴是吧？虽然中间那儿变得有点大啊，那么这可以单独给一个骨骼。这个还是它啊，还是它给一个骨骼。放到这个地方，三根骨骼啊，三根骨骼。但是这个轮子，这个骨骼要单独控制了啊，给一个约束，它的约束是，应该负十八左右吧。哎，差不多。然后呢，权重要单独刷一下啊，权重单独刷一下，这样保证它的。它的这个形状不会变得太大，哎，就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我们图层调一下啊，现在图层不是很准。这个图层，这个轮子应该放到后面去啊，放到后面。然后这两个，后视镜那个棍子是哪一层？在最上面的。先把它拽到小猪后面了啊。这是33和14，把它也拽到后面了，它应该在最后吧。啊，这俩在前面没问题。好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在这根骨骼下，这个骨骼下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前面两个轮子也给它绑上，在车厢啊，车厢前面给一个骨骼，这个骨骼是定位这个轮子用的啊，定位轮，它没有挡泥板，就直接定位在这儿吧。Ctrl D 复制一个，这是它的右边的轮子啊，它的右边的轮子，这是左轮子，先给它绑上啊 ，truck 16绑到这儿，然后这是右边的轮子绑到这儿，这个呢就得做一个约束了，是吧？它做一个约束，放到这儿。不知道是哪个了，这应该是18吧，哎，这个是20，它差不多就是18。好，没问题啊，这个是相反的一个约束啊，相反的约束 new 约束到这个位置，它是负18。啊，后面的保险杠还没做呢啊，这个东西我都不知道是个啥，它咱们就认为它是右边的油箱吧，啊，这个大车是不是有两个油箱我都不知道，反正它就是后面起一个遮挡作用的东西啊，那它就作为车斗的一部分吧，在车斗我们单独给它一个骨骼啊，单独给这个黑色一个骨骼，把这个黑色绑定到这上面来。然后给它一个约束，约束到这儿，约束到这儿，它的负值啊是负的18吧，啊，负18，反正就一个遮挡作用嘛。然后最后这个保险杠啊，保险杠它也是车斗的一部分，车斗单创建一个骨骼，这个骨骼就作为。保险杠，哎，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把保险杠放进来，32做一个约束，约束到这个地方，太阳，-20，对不对呀？肯定不够，他应该跟着他走是吧？这个是多少？-10啊，这个太大了，-10，
它应该负十，负十吧，负十，负十。然后呢，它有一点透视的效果啊，绑定自己前后，中间的骨骼，哎，刷大了，进入动画刷吧，进入动画在这儿，我们刷一下它的权重啊，哎，看有点这种透视的效果，边缘。好，哎，好 ，OK，OK。OK, OK。然后这个车头跟车厢错位的这个关系怎么处理呢？哎，你看这样是吧？咱们用一个看，用一个单独的骨骼来控制它，看可不可以啊？当然，简单的方法啊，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分别来控制，先把这两个，哎，是这两个对吧？我们把它的图标改一下。图标看着比较清楚，车头和车尾。好，下面还有几个绑定我们要做一下啊，就是我们现在可以单独控制车厢和车斗的这个转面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在转的时候，哎，在转的时候，实际上它中间是有一个连接的，对吧？前面后面中间有一个连接的，所以在哎这样转面的时候，后面的车斗是不是要被带着动一下呀？所以我们要把车斗，哎，这样看，车斗本身做一个 transform constraint， 把它绑定到前面这个车头，由车头来控制后面车斗的位移，就算是 cargo follow 吧，啊 ，cargo follow， 这个应该怎么做的呢？它是反向的啊，反向的，负二十二吧，负二十二的一个移动，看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哎。这个感觉是不是就更真实一些了，对吧？我们在做转面的时候，哎，车斗是跟着车头走的，同时呢，它还能，哎，车斗单独控制它自己的这个转面。这个好像你只能是单独控制了，因为真实的这个大货车本来也是这样的吧？车头一转弯，然后车斗，哎，跟随做一点这种转面的效果，是吧？这油箱我觉得，哎，最后再调吧。啊，这是车斗的跟随。还有一个我们需要调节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车无论是车头还是车尾啊，还是车尾，可能都会有一点上下起伏，对吧？都有一点上下起伏的效果。但是无论它怎么上下起伏，这个轮子啊，轮子一般是不会动的，轮子基本都是在地上的，尤其是大车，对吧？它又不是飞车，所以我们要单给轮子做一个绑定，让轮子始终。挨在地面上啊，我们先把这两个轮子绑一下啊，这个轮子绑定到这根骨骼上，这个轮子绑定到这儿，然后怎么把这个轮子始终定在地上呢？用一个约束就可以了啊，约束。我们在这个车体本身啊，车体本身主骨在这儿放一个骨骼，在这儿放一个骨骼啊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这四个轮子，简单的话，这四个轮子同时绑定 ，new 啊 ，transform constraint 绑定到这根骨骼上，叫 wheel y 吧，啊 wheel y， 定一下 y 值 ，match 点一下匹配啊，点一下匹配，然后只给 y 值一个，只给 y 值一个100，只给 y 值一个100，啊，给它也绑上吧，这个也得。它是底盘是吧，底盘那个轴承啊，它也绑上吧，100啊，这样无论车身你怎么去动，咦，这个有点问题啊，有点问题，我们 reset 一下，啊，它因为之前做过一个约束啊，它有两个约束是吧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之前那个约束，我们把它的 y 值去掉啊，把它的 y 值去掉。这个也是啊，这个轮子也有一个约束，这是第一个约束吧？啊，第一个约束把它的 y 值也去掉。哎，这样轮子就始终定在这个地面上了，是吧？这个怎么办呢？是我们后面车厢为什么会有点上下起伏呢？也一样啊，一样，因为车厢不是约束到前面这个骨骼上了吗？这是哪个？
啊 ，follow， 把它的外置也去掉，啊，把它的外置也去掉。我们它的每个车头还是车尾自己的上下起伏自己控制啊，因为我们其实本身做的只有这个横向的变化，横向的变化，觉得这个数值有点太大了，30改成20。这个方向盘呢，方向盘我们放到这个位置啊，它是在也是在这个车头啊，车头。一个谷歌，哎，先放在这儿啊，一个谷歌看见了吗？34里面再创建一个谷歌 ，local 啊 ，local 归零，哎，为什么？咦，明明选了 local， 怎么回事？34啊，放到外面去了。34，把它绑定到这里面去，归零。归零，然后方向盘啊，方向盘放到这个谷歌家，这是方向盘啊。然后 local 归零，看到了吗？它是套了一个谷歌啊，套了一个谷歌。好，我们先把方向盘摆在这个位置啊，它是作为车厢的一个子谷，所以把它按 P 键绑定到车厢本身。车厢本身，然后它呢应该有一个，我看这个位置还可以啊，稍微有点变化吧，稍微给一点位移的变化。Transform constraint 方向盘 steering wheel， 它给一个负值啊，负六吧，啊负六。好，我们其实之前的那个外置都不用给，其实，这个。这个轮子的位移有点大了，哎呦 ，Track Five， 这个往回一点，给个六，六有点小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发现一个问题，看这个后窗，车本身的这个后窗拉伸的有点太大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个后窗我们得用单独的一根骨骼来控制它了。这个单独处理啊，在这儿给一根骨骼，然后 Ctrl D 放到这个位置，一边一根骨骼来单独处理这个，哎，单独处理它的变形 band， 绑定两根骨骼，然后呢进入权重，然后进入权重，先我们先给它约束吧，啊，先给它约束吧。这个呢是先看这根骨骼的数值是多少，-20啊，先给它一个约束，约束到这个骨骼上。它是-20呢，这个可能就要小一些了，-15吧，-15。我们先看看位置合适不合适啊，再小一点，-10差不多，-13，哎，这个差不多。然后它呢也做一个约束，这个就-10吧，这个-10看看。这个位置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绑定一下啊，橘黄色的骨骼绑定到，给一个权重，然后是绿色的骨骼绑定到这儿，刷一下，这个就对了，这个避免它的窗子拉伸太大，其实是不是这个骨骼拉伸太大了，是吧？它的数值太大了，-15。好，我们下面呢把这个猪放进来啊，这个猪。这因为之前已经绑好这个猪了，所以我单独做一个小的视频啊，就是来讲如何把另外一个 span 文件里已经绑定好的角色放到我们一个新的 span 里面。然后下次我再单独做一个视频，我们来专门讲这个轮子，最后再来完成它的动画。那么今天 3D 的卡车绑定就到这里。好了，那么感谢大家的收看啊，订阅毛怪老师的频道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